这两天呢，时不时的想咳嗽啊，咳嗽啊，好，风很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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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风啊，来自于沸点啊，沸点，沸点呢，堵在营里边，堵在营里边，这个营呢没有像形成废弃营这样的，所以呢不容易被人家发现啊，不容易被人家发现啊。这个是，指挥中心，指挥中心一般都要违章一下啊，不要被人家看到啊，指挥中心，指挥中心都在营里边，但是呢还是有，刮出来的风，还是刮出来的风啊，刮出来的风，只是比通常的小一点而已那我们知道了状况了目前的状况了，知道了好，知道了原来是非得刮出来的风好，知道了好，再见再见再见